好，那我们今天呢会继续学习哈，真如老师在《无怨无悔》这本书里边哈，第84页的第三段啊，接续我们前面的进度，继续往下学哈。那我先念一下原文哈，35佛忏的名称还有其他的意涵，在藏文大藏经丹珠尔，也就是印度论师的著述当中，称这一篇叫菩提堕忏，或称为三聚经。后来的藏地祖师，譬如佛智大师，称此为菩萨堕忏；汉地则普遍称这一篇为35佛忏。这篇经文被称为菩萨堕忏，或是三聚经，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呢？龙树菩萨在注释当中写道。此中一说三句，礼拜或忏罪等，无边福聚等，是三句小者，非大者。名菩萨堕忏者，菩提为大菩提因。此中萨堕为余文，亦或从菩提而衰损，故名菩提之堕，结合为三。那其实龙树菩萨这一段的注释哈，那真如老师会在后面的原文当中详细的为大家做解说哈。那所以我会继续念下面这一段哈，在《无怨无悔》这本书的第85页接着哈，这段经文的意思就是，此篇经文当中宣说了礼拜或者忏悔等三句，所以称之为三句经。但是，相对于佛陀所宣说的另一本圣三聚经而言，这一篇叫小三聚经，而圣三聚经称为大三聚经。这三句龙树菩萨的解释当中，也只说到了一句礼拜、忏罪等、无边福聚等，没有做特别详尽的解释。对此，假曹杰大师解释为集资进账。增长善根，就是回向，所以一切重罪各个忏悔，属于三聚经中的哪一句？忏罪句。第二进账句，一切福德悉尽随喜，属于第一集资句。愿证最胜无上智慧为第三句，回向增长善根句，叫三聚经。这是假曹杰尊者解释的。佛智大师则解释说，这个经典又一个名字叫三聚经，以其宣说忏悔句、回向善句、随喜句三者，故名如是。这是为什么它又叫三聚经？那简单的说呢，龙树菩萨的注释里边呢，他把三聚经的这个名字呢，他用了三种方式来解释啊。那第一种是说，他这三句是哪三句呢？礼拜、忏罪，还有无边福聚。把它叫三聚经。那他说是三聚小者非大者的意思，就是说有佛陀有说另外一本经叫做圣三聚经哈。那这个圣三聚经跟35佛忏的这个三聚经，这是两本是不一样的哈。那另外这个菩萨堕忏，好，或者是菩提堕忏的名字呢？那其实真如老师向后会解释。我先简单说一下，菩萨堕忏就是。35佛忏这一本三聚经呢，是帮助菩萨去忏悔他们相续当中违犯戒律的堕罪，哈，这是菩萨堕忏。那另外一个叫菩提堕忏的意思，就是说，这个用35佛忏来忏悔，我们从菩提而衰损的堕罪。好，那这个部分呢，之后的进度，好，那真如老师会详细的解释，那我们再仔细的学。那今天只是针对这个礼拜、忏罪，还有无边福聚这三句的内涵呢。那我们会跟大家做一些探讨。那要理解这三句的内涵呢，好，那我们要分几个角度，一步一步的来哈。那第一步，请大家先看到这个《菩提道次第广论》的第42页。好，我们要了解这个三句的内涵之前，我们先要了解什么叫做七支。好，什么叫做十大愿王？那这边会有一个解释哈。那在《菩提道次第广论》第42页，我念一下原文哈。
又自相须中，若无能生道之顺缘，积极资粮，即除逆缘，尽至业障二助缘者，唯利利修所缘形象之正因，亦难生起。是故次因修习七支，以致身心摄尽极尽诸恶要处。那这个原文是什么意思呢？那就又自相续中，相续就我们的身心。如果我们的身心当中呢，我们没有积聚我们的资粮，好，那这个资粮就是帮助我们能够让我们升起道的顺缘，好，就让我们内心能够圆到法的顺缘，好。我们如果没有尽智业障，好，那尽智业障就是帮助我们除去我们内心要升起道的逆缘，好。那如果我们没有做这个积聚资粮、尽智业障这两种助缘的话呢，那唯利利修所缘形象之正因，好，那你要修一直法也好，你要修无常也好，好，那你要修十二因缘也好，你修任何一个道次也好，你就是专门修这个道次，但是那个积极资粮、尽智罪障这两个助缘你不去修的话呢，那其实很难让法在我们内心里升起。所以呢，他宗大师就说，所以应该要修习七支。这七支呢，好，《菩提道次第广论》后面有解释哈，我等会会讲。如果你修习这七支，好，做这七种修行呢，那这七支就把所有的极尽诸恶要处，就是所有的积聚资粮、尽除罪障的真正修行的重点，都已经被这七支包含了。好，那这个七支，或者是我们叫七支恨愿，好，那其实也就是我们平常讲的十大愿望。我们先介绍七支啊，那《菩提道次第广论》啊，从42页开始，它就有往下介绍，是哪七支呢？礼敬之、供养之、忏悔之、随喜之、劝请转法轮之、请注释之、回向之，总共七支哈。那其实这个内涵跟我们平常汉系佛法《华严经》里面所说的普贤十大愿王是完全一样的内涵，完全一样的内容。好，只是把它分类，有的把它分成七种，有把它分成十种，只有这样的差别而已。内容所指的是完全一样的哈。那事实上，师父上任下常老和尚，好，在解释《菩提道次第广论》的这一段的原文的时候，介绍七支的内容的这段原文的时候呢，那师父上任下常老和尚他有特别讲，其实这七支就含摄了从凡夫到成佛的全部的修行重点，好，他会是这样一个特色，也就是说，这十大愿王事实上就含摄了从凡夫到成佛的，好，全部的修行重点，好。那这个部分我们也可以看一下《华严经》的根据哈，在《华严经》的第81卷最后一卷哈，就是入不思议解脱境界普贤恨愿品啊，就是我们一般常常讲的普贤恨愿品呢。这里边有一段经文，我念给大家听哈。善男子，如来功德，假使十方一切诸佛，今不可说不可说佛刹，即为成数劫相续演说不可穷尽。若欲成就此功德门，应修十种广大恨愿，何等为十？一者礼敬诸佛，二者称赞如来，三者广修供养，四者忏悔业障，五者随喜功德，六者勤转法轮，七者请佛住持，八者常随佛学，九者恒顺众生，十者普皆回向。好，那我们先解释一下原文哈。那佛陀在《华严经》第81卷《普贤恨愿品》，他所说的就是说，好，善男子啊，这个佛陀的功德、如来的功德呢，就算是十方诸佛自己亲自来宣说如来的功德，好，十方所有的诸佛，经过一个非常长的时间，多长的时间呢？不可说不可说，就是非常大的数字。不可说不可说的佛刹啊，不可说不可说的佛的世界，每一个世界里边的极微尘的数目，全部乘在一起啊，就是每一个佛刹，每一个佛世界有无量无边的极微尘，它们的数目，然后这个佛刹又有不可说不可说这么大的数量啊，全部乘在一起，这么长的时间的劫数里边呢，十方诸佛来相续不停的演说。佛陀的功德其实也是说不完的，这样，那可以想见，那佛陀的果位的功德，那真的是不可思议啊！但是呢，紧接着佛陀就讲，但是你要成就佛陀的功德，
你要成就如来的功德，你就要修十种广大的恨愿，就是我们平常讲的普贤十大愿望，就是刚刚讲的，一者礼敬诸佛，二者称赞如来，三者广修供养，四者忏悔业障，五者随喜功德，六者勤转法轮，七者请佛住持，八者常随佛学，九者恒顺众生，十者普皆回向。好，那这个也就是我们讲的十大愿望哈。那所以你根据这个《华严经》里边所讲的内容，还有根据刚刚师父他在解释《不离道次第广论》的七支恨愿的时候所说的内容，就知道说，不管是七支或者是十大愿望，它就含摄了我们从凡夫到成佛一切尽罪极致的修行的重点，都已经把它含摄在里边了哈。这七支跟十大愿望怎么对呢？那简单的说一下，就前面的一者礼敬诸佛，二者称赞如来，就对到那个前面七支的礼敬支。那最后面的那个八者常随佛学，九者恒顺众生，十者普皆回向呢，都放在那个七支里边最后一支的回向支。好，那这样子十个跟七个就对上了哈。好，